我是30年后的赵刚子，大家还认得出我吗？我呀是30年后的大米粒儿，不认识我了吧？朋友们，人生如水，生命如歌呀。行了行了，别演了，什么也太过了，你瞅我大姐那样。不是，我觉得我说大米啊，你这是不是有点弄大发了？你这弄得跟我姥姥似的，你知道吗？那怎么你稍微起来一点，这样你七十了，你也不能这样。你这行，哎，顺风妆化好了，化好，你看看，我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行，这可以啊，画的有点像栾平，我跟你讲。我跟你说，咱画成这样，咱俩弄成这样了，他一醒了不会吓死吧？把他吓着才好呢，他以后啊就再也不敢喝大酒了，这样他身体不就好了吗？对对对，不对啊，钱美玲，你为啥不化妆啊？对呀、啊，我不用化，因为我相信30年后我还长这样啊。干啥玩意儿？我大姐了，你怎么能这样？30年后怎么不能这样？你讨厌！我跟你讲，小敏，你就这么闹，一会儿就从你这坏事儿。我们都化成这样了，你还那样？他一醒了，他不就穿帮了吗？穿什么帮啊？等会儿我就不承认我是小米粒儿，我就说我是小米粒儿的女儿，小米面儿。我这大姐就说你，你太不像话了。你有这招，你为什么不跟我俩说呢？你看把我俩弄成啥样了都，化妆化的我手都酸了。你看我这痣点的，好家伙了！那早知道这样，我也不用化了。我就说我是赵刚子儿子，不就完了吗？哎，那你叫啥呀？我叫啥呢？我叫赵刚炮。那要是这样，我也不用化妆了。那你演谁呀？我就说我是我女儿妞妞。那不行，不可能。妞妞不可能长你那么粗。行了，别闹了，准备好了。哎呦，这怎么呢？哎呀妈呀，我得找酒喝，我得往回勾勾。哎呀，哎，顺风啊，哎哎，哎呦，你谁呀？顺风啊，我是你大姐夫赵刚子。你这赵刚子，啰嗦啥？赵刚子，这个祖宗是谁？这是我是大米粒儿啊，你不认识我了？你大姐，不是我有点晕，我是怎么的？哎呦，我这有点晕，不是你俩咋化妆了？这是咋的？啊？什么化妆啊？老了，老成这样了呢？来，顺风，过来。哎呦，我带你看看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呀？来看看，这什么日子也不用画，看看，2048，这什么情况？顺风啊，这是30年以后啊！这是30年以后？30年前呐，你是天天喝大酒啊，喝完了你就往这一躺啊，结果有一天你喝的太多了，你就醒不了了呀，一躺就是30年呐。我喝大酒，喝醉了。你不是喝醉了，你是喝蒙过去了，蒙了30年。拉倒吧你！我肯定喝醉了没醒呢，我再睡会儿吧。不行，顺风，慧玲，你站起来啊！你不能再睡了。这怎么的？什么怎么的？你再睡30年，你还有可能醒。俺俩挺到30年以后，就困难。别逗了，大姐夫干啥玩意儿？小米粒，你干啥？他们这干啥呢？你跟谁叫小米粒儿呢？对，他不是小米粒儿。那他谁呀、啊？他那个是小米粒儿跟那个田闷闷生的女儿叫小米面儿。对，叫小米面儿。二姨夫。哎呀，小米面儿。哦，小米粒儿到底是跟田笨笨结婚了啊？对，有情人终成眷属啊！哎呀，跟你妈长得是一模一样啊！你妈呢？我妈跟王小倩喝酒去了。不是，什么乱七八糟？小米粒跟田笨笨结婚了，跟王小倩喝酒去了。啊、这仨人的恩怨情仇是没完没了啊！那你们都老成这样了，我30年后我也得70多了吧？你自己看一看，来，给你上个镜子，照照。
我咋老成这样了呢？这还掉色儿呢？那个谁，今天那啥，你睡了30年，这我们不得给你洗洗脸呢？你这怎么是掉色儿呢？你这是掉的老皮。对，你这是一层老皮啊。对。那我要是睡了30年，我刚才一起来我就能跑啊！就这事儿啊，给我老公累坏了。他每天第一件事就给你捏腿呀，是，就怕你醒了站不起来呀。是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这老厉害了。谢谢大姐夫。没事儿，应该的。我儿子呢？啊，我儿子，哎呀，儿子，顺风，别动。怎么的？顺风啊？哎，这不是你儿子，这谁呀？是你儿子的儿子。我孙子，你当爷爷了。哦，这是我孙子。对，他叫什么名啊？他叫钱没了。小名叫乐乐。钱都没了还乐什么乐呀？谁给他起的名啊？你儿媳妇起的。我儿子娶了个缺心眼的媳妇啊。哎呀，什么乱七八糟。顺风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是你儿媳妇啊，比你儿子强多了。怎么呢？你说你睡这30年，你也没教育过孩子是不？这你儿子要能娶上媳妇儿，万幸啊，万幸啊！啊，就算我对不起我儿子。哎，二米粒呢？我媳妇儿呢？二米。二米粒呢？二米粒，看来二米粒没听过我呀。我爸我妈呢？岳父岳母呢？哎呀，哎呀，你别哭，你不能逮谁哭谁。爸妈还活着呢，还在呢。废话，老爷子比你身体还硬朗。哎呦我的妈！有请。对，那爸妈，那顺风醒了，爸妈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妈呀！顺风哎，哎，你醒了？我醒了。醒得好，醒得好啊，哎、孩子。顺风啊，爸，我羡慕你啊！啊，你这一觉能悠30年啊，比你爹叫大。妈呀！哎，哎呀，你看你这头发都白了。我都104了，我头发能不白啊？我印象当中，你年轻的时候连黑头发都没有，你拿啥白的呢？这就是我102那年啊，就这茬啊，长出来就一麻白的。不是茬长啊，头发。顺风啊！哎，爸，你有什么遗憾没有啊，爸呀？我没有遗憾啊！你醒了，我高兴。哦哦，当老人的最幸福的事儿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你说，爸，我听着。就是能亲眼看到自己的子女能变成老人。妈，谢谢。哎，谢谢爸啊，30多年来照顾我呀，孩子，谢谢。哎，看看咱们家，是啊，你瞅瞅这，哎呀，你看看啊，这家里啥也没变呢。你不知道啊，就是多了个挂历。那二米粒儿啊，嘱咐又嘱咐的，不让变，怕你醒过来不适应，所以让我们全家人呐、保护这个环境啊。哎呀，谢谢。顺风啊，哎，大姐夫，就是让你30年醒了以后有一个念想。是，来，顺风，你看啊，哎、这30年呐，太感动了，你就躺在这儿啊。哦，我们除了伺候你以外啊，就是伺候这些个家具啊、家电。我可以骄傲地说，这些家具家电都非常好。我看看电视。我轮从电圈来下，绕着禁区转了一圈，哎呀，很吵的了，悄悄。辽宁篮球。哎呀，哎呀，这比赛太好。不对呀，这都30年以后了，这辽宁篮球队这几个小子怎么还这么能穿呢？是这样，顺风。这是经典重播。
哦，这是重播30年前的经典的比赛。哦，经典，经典，经典应该重播。我跟你说啊，啊，那都重播经典呐。啊，现在重点的重播的就是《欢乐范米粒儿》啊。没错，《欢乐范米粒儿》那是经典的节目啊，每周一晚上9:20。哎，周日还重播呢，收视率还是全国前五，那气人不气人？好节目啊，赵副经理，哎呀，赵副经理，啊，我问你，你来，这不是于小脸吗？那个，呀，这位是谁呀？这位是二姨夫。二姨夫好。不是于小脸，你咋的了？这是？哎呀，我不是于小脸啊。你谁？我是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啊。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儿。对对对，妈呀，你爸的遗传基因好强大呀。这家伙长得一模一样啊。你刚才叫他啥？赵副经理。赵刚子，你干了一辈子物业还是副经理啊？就是那个啊，你都70了也不退休？你不懂啊，爸，这30年啊，医学飞速发展，啊啊啊，人均寿命100岁了。哎呀，90才退休。哦，王小倩，那小子今年都55、56了啊，还参加军训呢。哎呦，孩子，你领丁醒过来呀，啊，不知道现在的形势，啊，慢慢就适应了啊。哦，谢谢妈。哎呀，全家人为我做的太多了，啊，谢谢了，谢谢了。不用不用。哎呀，真是。小米粒儿啊，对不起，我走错门了。站住，啊，你给我站住。怎么了？你们别说话啊。王小倩。对呀，你管她叫小米粒儿。对呀，还骗我呢。哎，还在这儿骗我呢。顺风，等会儿让我看看啊，干啥呢？演戏呢？带我一个呗。你别说话。哎，你别说话。顺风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一睡了30年，很多事情你都不知道了。这个孩子精神不是很正常。你别说话。你不是王小倩儿，他是王小倩的儿子，叫王小店儿。对对对，王小店儿，王小店儿，这是小米粒儿的女儿，叫小米面儿。对，是小米粒儿跟田笨笨生的孩子。对，明白不？哎呦，他跟田笨笨的女儿，不好使啊，绝对不好使。要结婚也得跟我结。你能不能不臭美啊？30年后我都不会跟你结婚的。小米粒儿，你真行啊，演戏都不和我结婚。哎呦我的！哎呀，我说命运呐，啊！这句我可太熟了，这句都5G了，啊，还骗我呢？他就是王小倩。除了王小倩，别人不会。二姨夫，别二姨夫了，还在这演啥演呢？还小眼，把眼睛睁开。那个，顺风，那个，这爸，已经漏了。啥玩意儿，大姐夫呀？漏，对，王爷，你都精神不正常。大姐夫，你这干啥呀？全家人呢？是啊，这不是当着街坊邻居给我出我丑呢吗？这不是？你别说话了。好家伙，这成本挺高啊，这场戏啊。是吧？你听大姐夫跟你说，咋回事啊？是这样的啊，你最近连续喝大酒，喝完大酒以后啊，你就跟二米吵架。嗯，医生可看了你那个体检报告了。大姐，我不是吓唬你，医生说你要再这么喝下去的话，你身体就完了。对呀。哦，所以呀，啊，大家就想了这么个招儿，帮助你把这酒戒了，明白没？哎，王小倩，这个就你来了，你把这事弄，我眼睛都眨出血来了，你还不明白事儿？都你别说话，行了，说你精神不正常，你就硬了，不就完了吗？在这坑嘎啦的，我跟你说。二米还没出场呢，啊，结果这事儿就漏了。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啊，干啥玩意儿？这是，大姐，你是咱家最老实的人。
你也在这合着伙骗我？我这不是夫唱夫随吗？啊，你咋不跟我挤挤眼呢？那个小美丽说我要演好了，她给我买俩鸡爪子。就知道吃。哎呀，二姑爷啊，妈呀，千万别生气啊！大伙儿都是为了你好啊。我知道。你等着，你等着，二美丽，还快出来吧，顺风行了。哎，我老头行了。太好了，我的天哪！啊，哎呦，顺风啊，你醒了。嗯，那都说一睡千年，你这睡了30年就醒了。二姑娘，哎，别演了，顺风啥都知道了。这家伙还想让我睡一千年呢，你啊？漏了啊，漏了。哎，没事，妈，哎，您先回去坐。哎。我今儿就把它演完吧。好，好，好。顺风啊，啊，我错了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就不该跟你吵架。我要是不吵架呀，你就不能出去喝大酒。你要不出去喝大酒呢，这身体啊也就不能喝坏了。也就不能虚度这30年了，30年，错过了咱俩多好的年华，错过了儿子成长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你醒了，醒了就好，以后咱俩呀就快快乐乐、高高兴兴的再活个30年，行不？媳妇儿啊，哎，如果30年以后咱们两口子真的能够手拉手的站在这儿，如果30年以后咱们全家人能像今天这样高高兴兴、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的生活在一起，我是多么大的福分呐！媳妇儿，演了啊，我知道了，我再也不喝大酒了，再也不惹你生气，再也不和你吵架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爱我的人。有爱才能天荒地老，有爱才能永远的幸福，有爱才能天天的快乐。我们家最大的幸福就是能这么和谐，这么相爱。我们家最大的幸福就是可以一起慢慢变老。哎呀，就这么说吧，你们家太厉害了，你们家呀。这样，哎，今天这么好的日子哈，啊，全家人都在，来，我给你们拍张照，怎么样？好，来来来，太牛了！我来，我来，来，全家福，来呀，老爷爷，来，好，抱着你，来来来，来啊，来，都坐好，来，我给你们合个影，留个念呢。反响，咱家的口号。欢乐范米粒儿，新时代和家团，幸福快乐永相伴，让我们下一季再见。嘿嘿嘿，快乐是个宝贝，都是胜利。